大家好，这次呢给大家介绍一下用 Lakeshard 来制作一款营销页，邀请函。其实所谓的营销页啊，就是一些类似于广告的这种可以交互的 A 图页面儿。因为Lakeshard 呢有一个呃很方便的可以跟呃访问的人交互的这么一个方法，包括有一些飞入飞出的效果，可以呈现比较丰富的一个页面。同时呢，它因为本身是做游戏的嘛，所以说它又能让访问的人参与进来玩一些游戏，所以比一般的简单的飞入飞出的营销页面来说呢，更具有这个交互性，更吸引人。我们先看一下我们内置的这款邀请函的营销页。这个从界面上看不出什么特别来啊，我们运行一下，你可以看到这些碎块飞进来拼成一个球，然后各种文字飞进来，并且有这个指纹闪烁，我一点，那么球炸开啊，会呈现一个字，就这么样简单的一个页面。那么怎么来实现它呢？跟往常一样，首先我们打开这个项目所在的地方，我们把这个项目中会遇到的这个需要用到的文件，我们都拷贝过来，Ctrl+C，然后我们新建一个项目，随便起一个名字吧。然后我们还像以前一样，我们需要先随便插入一个素材，对，然后这样我们才能建立出这个 user sets 的目录。好，删掉刚才我们导入这个素材，然后把之前拷贝的文件都拷贝过来。这样我先加入一个简单的图片。我们先来说怎么让这个图片动起来啊？跟我们往常做游戏的这个运动不一样啊。往常做游戏，我们想让这个东西飞入飞出，就加个子弹，打出去就好了。那现在我们想让它可控的、指定的飞到某个位置，然后停下来。怎么来做呢？最简单的方法呢是通过一个叫缓动这么一个方法来实现。首先呢，我们把它挪到场景外。你先确定啊，我们确定它飞到了哪个位置，写一个绝对坐标200，然后300。假设我们要它最终停留在200、300的这个坐标上，从哪儿飞进来呢？从上方啊，从上方飞进来。这样我们先把它放到上面，然后根据舞台居中对齐 ，OK。然后我们添加一个事件，当场景初始化的时候，就是场景一开始的时候，做一个它飞入的动作。那么选这个精灵，我们找有一个缓动，叫执行缓动。缓动有个名字，就同一个对象啊，你可以执行n 多个缓动，每个缓动你可以起不同的名字，这样你可以准确的获取到这个缓动结束的这么一个条件。就我比如说缓动1完成了，我可以紧接着做缓动2，这么一个顺次完成。那么第一个呢，默认我们可以改默认名字，但我先给它加个1，turn 1，然后就看到这有很多参数可以选，我可以写目标坐标，就是运动到哪里，目标的锚点坐标，宽度变化到哪里，然后旋转到什么角度等等。默认如果这些值不填，那么它就不起作用。比如说现在其实我可以不填水平坐标，因为我不希望它在水平方向有什么移动，我只希望它垂直的落下来，落到300的位置，输入300，这时候我就可以点确定了。然后这里助力有一个曲线类型，它决定了这个物体落下来的速度。默认的 line 呢，这个如果选 line 的话，就是匀速运动啊，速度相同。如果是选其他的话，它会有不同的动效曲线啊。然后这里呢有一个运动的时间，这个单位是毫秒，注意是毫秒啊。就1000的话，其实只有1秒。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这个效果，添加之后运行，从上面落下来就停住了，很简单。那这个展示，这就是下面名字，就是每一个动效曲线它的运动的效果。你看这个是由慢
到快，接近匀速的，然后就是 in and out，因为是 in and out，包括这种比较明显的这种晃动的、弹动的，这样我给大家演示一个弹动的效果会比较明显。这边列的这个名称啊，就跟刚才我们看到那些曲线一一对应。我们这里选一个特别明显的效果，这个，再来看一下运行效果啊，落到地上然后弹一下。通过这个呢，大家就可以实现很多不同的这种飞入飞出的效果。然后刚才我提到啊，这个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名字获取到当前这个缓动动作是否执行完成了。在我们新建事件海选这个精灵有一个缓动播放完成，刚才名字记得我们加了个1，最后这聊天吞1。那么当它完成的时候，就已经落到地面，这个弹动动作完成的时候，希望它再做一个什么动作呢？比如说我希望它做一个缓动，让它的透明度变化到0，在1秒之内，就是说从有慢慢降，渐变到没有，渐变到无。那么我们来看这个是什么样的效果，落下来，然后消失，对，这是很简单的一个效果。通过这些事件的灵活组合，我们就可以实现这么一个营销页面的。我们先把这个 case 这个事件删掉啊的效果。那么再回到我们当前这个项目，刚才我们看到啊是有一些三角块飞入拼成一个球，这个取巧在哪儿呢？我们的美术人员，我们的设计师给我们的这个素材，它就是一个拼好的球。我们来看这个素材，它是这样的一个拼好的球，但是在 Photoshop 里，它的每一个方块都是一个单独的图层，这就决定了我们可以把它每一个单独导出来。你可以看到啊，我导出来这个它们大小其实都是相同的，每张图片大小都相同，但这张图片上除了这个三角块的区域以外呢，其他区域都是透明的。这样的话看起来好像每一个都是单独的零碎的块。那么我们把它都加到项目里以后，我们要实现的其实就是它们都飞到同一个坐标，就自然而然的拼成这个球了。大家应该明白我意思吧？就是它们的这个容器都是一样的，那么它在容器中的位置是各种各样的，然后同样的容器对齐之后，那么它们的就拼成了一个对应的球。但是我们不可能呢把所有这些图片都加进来之后呢，给每一个图片写一个飞入飞出的动作。那比如说这里有25个图片，25个碎片，我每一个飞进来都拼成那个球的话，那就太难了。所以有个简单的方法呢，就是我们以前提到过的这个同类型实例。我们先添加第一个碎片，添加第一个碎片之后，我们给它起个名字叫 clips。然后呢，我其实只要建它的同类型实例就可以了。在 Windows 上呢是 Ctrl+D， 在 Mac 上是 Command+D， 或者是我在 Windows 上按住 Ctrl 拖拽，或者是在 Mac 上按住 Command 拖拽，就产生了一个新的同类型实例。它们俩的名字是相同的，但各自的属性是独立的。我们可以给这个换另一张图片，这时候可以选这个 Bone To。OK， 那么它俩就产生了不同的图片了。那么同样的25个，我都一一添加进来生成25个碎片。这个过程可能比较慢啊，这部分可能开始快进了，大家看我来怎么做。好，这样我们就添加进来，把25碎片都添加进来的。那么我们想让它随机的分布在周围，所以就这样随机的我们把它拖拽到这个舞台的边缘。好，差不多。然后我们在事件表里跟刚才一样，我们选择场景初始化的时候，
让这些碎片呢执行一个飞入的缓动。刚才忘记了看这个坐标，没关系，我们设定一个缓动，水平坐标应该是207，按现在场景的宽度来说的话，垂直坐标设为300吧。我们先来，我们设成这个 backout，先来看一下这样运行的效果。OK， 所有的球飞进来，所有的碎片飞进来，变成一个球了。但这个动作有点太齐了，大家可以看到，它基本是，因为大家都是相同的时间飞到这个位置，所以是特别齐的到这个位置了。这个不太，我们希望它先后到达。那么我们怎么来实现呢？这个就比较复杂一点。我们主要是要在这个持续时间这里来写。那么我们要计算一下，把时间和距离产生一个关系。我们当前这个碎片的位置呢是 eclipse 点 x 点 x，OK，x 标码。我们从 global 以后或者 distance 有这么一个函数，它是算两点之间的距离。这样呢，我们键入 eclipse 点 x 和 eclipse 点 y， 就是当前这个碎片每一个碎片各自的这个坐标跟207和300，也就是我们最终飞到的这个坐标的距离，获取到这个距离，然后这个距离把这个距离乘以一个的倍数，比如说乘以3。那我们来看一下会是什么样的一个运行效果。OK， 这就是先后到达了，就是每一个人根据自己的距离，离得远的它飞得就慢一些，离得近的就飞得快一些，这样就是先后到达的。然后这个曲线的效果不是太理想，我们把它改成比较剧烈一些的呢弹动，我们来看看会是什么样的效果。这个根据个人喜好可以调不同的曲线来实现这个效果。那么我们再加入一个其他的效果，就等这个滑块都飞进来之后，我们看一个，这有一个技巧，就是我们怎么判断所有的滑块都飞进来了呢？到达这个位置了呢？这样我们把它的这个缓动播放完成，当缓动播放完成时，做一个计数，加一个全局变量，count。每次完成之后呢，我们让这个 count 值加1。这样我们加一个文本框进来，我们看这个值最终会到多少。调大一些。好，我们每一帧让这个框实时刷新，每一帧把这个框内的内容等于这个 count 值。这样在运行完之后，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值最终能到多少。22。再刷新运行一下，23。看来这个运行是有 bug 呀。有些时候是22，有些时候23。这个是不是太准确？但没有关系，我们来以这个抗值为权衡的话，我们算当这个值大于某一个值的时候，比如说当它大于20的时候，我们就来执行这个另外一个动作，我们让一个这个图标，我们把它位置设为就是200。不应该是200，应该是207，这样才居中。207
居中吧，然后高度我们设为300，y 值设为300，我们给它添加一个淡入淡出行为。一开始呢，先选否，不激活。淡入时间呢，我们给它设为2秒吧，时间长一点。显示时间淡出我们不让淡出了，就显示出来就行，循环1次。淡出销毁我们不销毁。好，那默认的呢，我们把它的透明度改为0，让它不显示。那么当这个抗值大于20的时候，我们让这个开始执行淡入淡出行为。但是因为这个抗值大于20是个状态，它会持续的触发这个淡入淡出行为的执行，所以我们有一个方法呢，就是把它改成一次性触发，就整个这个场景的运行过程中它只发生一次，当条件再满足的时候它也不会再触发了，所以这个地方我们设置为一次性触发。这也可以在那个右键菜单里设置一次性触发。这么我们来看一下它运行效果。OK， 就当球飞进来之后，这个东西慢慢的淡入进来，慢慢的显示起来。其实大家用这个缓动的透明度的改变也可以完成这个动作，但是在这里呢，主要是给大家介绍淡入淡出这个行为怎么来使用。我们再来看一下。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还有哪些知识点要讲。刚才介绍了淡入淡出行为有个闪烁行为，这样我们加入一个图片，我们来实现一个闪烁的效果。比如说这段文字吧，我们让居中，然后稍往下一点，居中。我们判断条件就是这样，我们需要给它添加这个闪烁的行为闪烁这个行为，添加行为，闪烁。它有些默认值这个我们先保持它默认好了对，这个启动默认要改成否，不能一开始就执行。那么我们判断当白鹭这个 logo 当淡入完成时全显示出来之后，我们让这个文字开始执行闪烁重复0次就会是一直闪烁。让我们来看它一直闪烁是什么样子你看，当这个 logo 显示出来之后，这文字开始闪烁，这就是闪烁行为。那么我刚才讲到了淡入淡出、闪烁行为还有计时器我们可以讲时间的一次性触发讲过了，缓动讲过移动的目标还没有讲过。好，计时器是干嘛的呢？就是之前我们其实用全局变量也可以计时，就是每1秒，那么让一个值加1，它就是个整体的。那么计时器呢，很多情况下是用在一些游戏中的突发行为，就是你不可预见的这个问题，这个事件条件是什么时候满足，什么时候开始发生。那么发生之后它是临时的，比如说间隔，我等待多少秒之后执行某一个动作。这里呢，我们可以以这个为例，我们给它添加一个计时器。计时器，这里，然后把它放到下边。计时器可以添加任意一个对象上添加任意一个对象上。我们这个还先保留吧。这样我们不执行这个闪烁。当它淡入完出结束之后，我们让它自身的计时器开始计时，计1秒，就是等待1秒之后，循环次数作为1。计时器也有个名字一会儿我们要判断计时器是否完成的时候会用到这个名字，这里默认的叫 timeT。那么我们就要加一个条件了，判断当计时完成时，每循环1次呢，就是指这个计时器，我不是设了循环次数嘛？如果循环5次，那就会触发5次；如果计时完成，就整个5次都完成了，就会触发1次。这里我们选这个名字还是保持不变，timeT。
当这个计时完成的时候，我们让，因为我刚才把它挪出去了，挪出画面了，我们让它执行一个缓动，飞进来的缓动。那么目标的垂直坐标我们设为500吧。这样缓动的动作我们用这个。那么期望效果呢，应该是碎片飞入，然后 logo 倒数弹出，logo 倒数弹出等1秒，哎，它下边也再飞进来。也就是计时器呢，可以在某一个事件结束之后，你可以设定它等多少秒之后再去执行这么一个动作。那么一次性事件计时器，我们还差哪一个？缓动也讲了，还差个移动到目标行为，这是我们也是2.1.2新添加的一个行为，它跟缓动有点类似，但又不太一样。这样我们用这个文字到目标。我们的缓动呢是以时间为单位的，就是计时的。比如说这我设定的这个时间，就在规定时间内，它一定会飞到特定的这个指定的这个坐标。这样的话就是如果游戏的帧屏卡了的话，我们正常的游戏60帧每秒嘛，如果游戏卡了达不到60帧每秒，那么它也会在规定的时间内飞到指定的位置，只不过呢，中间可能会丢帧，就是说有些卡的，但是说它会准确的在规定的时间内到达指定的位置。那么用另一种方式，假设我们不想按时间来算，我们只想按它在每一帧执行多少距离的话，我们加一个移动到目标这么个动作。初始化默认是不激活的，速度设为400，这个400就是每秒400每秒多少像素。那么它有个加速度减速度，我们把这个加速度减速度给设上来，比如说加速度我们设成50，减速度设为50，那么它就会是从速度为0，以这个50的加速度加到400，然后呢，如果停下来的时候，你是从400以50的速度减到0。那么当计时器完成，这样我们当这个它的飞入完成的时候，这样它的飞入完成的时候，我们让它开始执行这个移动到目标设置减速，设置加速度，这里移动到它可以指定移动到某个对象，跟某个对象的坐标重合，也可以移动指定的距离，比如说500像素，移动到指定坐标，移动到指定的距离，就是朝指定角度移动到指定距离，就比较灵活了。这样像我们设定的移动到指定目标，把它设为水平坐标也是水平的207。那么我把它的垂直坐标设为600吧，刚才那个是500。它会在它当前的这个位置移动到我指定的这个位置，但这个就不是以时间为单位的它就是没有设定具体时间，它就是完成时候我以我的速度，我就是每秒400像素的这个速度移动。那么中间如果卡的话，那么它就不是说比如说正常1秒钟到这儿，但如果机器卡的话，它可能就会2秒才能到这儿，但是它中间这个每一点确定都会走到，就不会出现丢帧的情况。这个只有在这个比较卡的机器上才能看出两者的区别，当前这个就不太好演示了。看这个效果，然后等1秒，下边弹出，下边弹出之后，它为什么没有飞入飞出？这实验室，当它的定义完成的时候，移动到目标26600。这个好像应该是初始化，应该是激活的。好，这样我们来看一下效果。OK，那么可以看到它这个飞入的动作。
但一般情况下，这就不太适合在营销页面中用了，它可能更适合在游戏中一些移动的场景中使用。但也不妨碍大家把它当做营销页面的飞出的一个效果。刚才这个就是初始化要激活啊，否则的话在动作里要写个激活的动作，它才能执行。这个初始化激活并不是说一开始它就按我的设定坐标才会移动，而是说它按这个来，就是条件满足，我再移动到指定的坐标。那么营销页面的这个淡入淡出、闪烁行为、计时器、事件的一次性触发、缓动、移动到目标移动的行为，移动、缓动和移动目标中的动的区别，这个刚才给大家也介绍过了。这样的话呢，整个知识点就给大家讲完了。那么基于我们这个，就是我只是把我们之前这个营销页面的一部分功能啊，给大家展示了。就是这个我们这个营销页面本身还是有很多很复杂的这个逻辑的，什么时候飞入什么时候该做什么操作，但是基本就是基于我刚才给大家讲这些知识点啊，淡入淡出啊、闪烁呀、缓动啊这些完成就能完成这个页面。这样大家课下呢可以打开这个实例项目，仔细的看这个事件是怎么实现的来理解这个营销页面的一个实现方法。那么营销页面呢，就给大家讲到这里吧，谢谢大家。